我已是记他的一生完美了我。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祝内平安。今天是8月30日，星期二。欢迎你和我来读来自克雷斯·欧亚克罗姆牧师的每日灵修《花语的实际》。今天的文章主题是赢得灵魂市场战争。请翻开圣经以弗所书第6章第12节，说到：因我们并不是与血肉摔跤，而是与那些执政的、掌权的、管辖着黑暗世界的，以及在高处属灵的恶势力摔跤。我们来读今天的文章。通过传讲福音，我们把人从撒旦的统治下解救出来，归向神。这是场战争，所以你必须做好准备。感谢神，这是一场我们必胜的战争。没有准备好的基督徒很容易感到灰心，甚至被击倒，因为他们没有意识到赢得灵魂是战争。如果不在代祷中进行战斗，你就无法赢得灵魂。如果你要带领许多人归向基督，要以非凡的方式向你的世界传福音，你就必须在代祷中劳苦。这样的根基是许多年前神给我们几个人的，那时我们还很年轻，我们所知道的只有日夜的祷告，为人的灵魂和世界各国代祷。圣经说，撒旦，这世界的神，把这些不信之人的心眼弄瞎了，因此他们的心无法领受福音的真光。哥林多后书4章第4节，他揭示了这场战争的属灵性质。我们有一个仇敌，撒旦。圣经说，要理智，警惕，因为你们的仇敌魔鬼如同吼叫的狮子，遍地行走，寻找可吞吃的人。你们要用坚固的信心抵挡他。彼得前书5章第8至9节。魔鬼全力以赴的反对福音和神的儿女，但在祷告中，你有效地摧毁了撒旦在人们心中的营垒，以及他针对你和对你作为公义传讲者的工作的诡计和阴谋。因此，请常常在灵里为你正在计划用福音去触及的人祷告。我们来做一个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我感谢你在耶稣之名里赋予我的权柄。现在我为我的社区、城市和国家中那些尚未认识主的人热切祷告。今天让基督的荣耀福音之光照在他们心中，使抵挡福音的一切拦阻被除去，使他们的心能够接受救恩的信息，使撒旦的捆绑和欺骗被摧毁，在耶稣的名里，阿们。请参考以下经文：以弗所书6章第10至12节，哥林多后书10章3至5节。我们相信你已经从这本书得了祝福，我们邀请你让耶稣基督成为你生命的主。请祷告。主神啊，我全心相信永生神的儿子耶稣基督，
我相信他为我而死，神又使他从死里复活。我相信他今天活着，我口里承认，从今天开始，耶稣基督就是我生命的主。借着他并他的圣名，我重生了，拥有永生。主，我感谢你拯救了我的灵魂，现在我是神的儿女了，哈利路亚。恭喜你，现在你是神的儿女了。我们邀请你借着每天领受神的道，全年享受神荣耀的同在和胜利。我们爱你们，神祝福你们。请通过以下方式与我们联系吧。我们下次再见。